面对全球最大的陆地，也航向最大的海洋。数百年来，台湾转运和输出的重要物资早已遍及世界。今天，台湾也是全世界半导体产业链中最重要的关键。今后，我们还会以智慧经济和永续发展，继续让台湾航向全世界。国际评论指出，全球半导体产业的心脏就在台湾。南台湾 S 横带链接了南科、高科、沙仑等园区，让这个产业有坚实的后勤。而除了协同研发最先进的产业技术，成功大学也扎根在这里培育人才，更一直和国家产业的发展密切相关。每一次在国家重大产业转型的关键时刻，成大人都积极参与。在经济发展的火车头产业中，成大人一向有极高的占比。现在我们也一如既往踊跃出席。我们设立智慧半导体及永续制造学院，用人工智慧与大数据运算做培育平台，愿继强强联合，为国家整合跨域人才，因应整个产业供应体系和架构，在五大专业领域分别开设学位学程。半导体是一个跨领域的一个研究，把扩大做这个是国家的重点产业、创新产业，包括国防的啦，这个智慧机械的啦，循环经济啦，生物医疗啊，这个都算。我们有很强的工学跟理学，有很强的，像再到船舶系统，就是造船系，还有航空太空系，还有我们有材料系，所以我们把它结合起来，在课程的设计，在学位学程的设计，培植更高阶、更有创新力、更有前瞻的人才。成功大学的产学合作企业伙伴，全面涵盖了整体产业链的上下游。产学合作的场域不限于实验室，而是和企业共享师资，共同带领，让研究更贴近产业，价值效益以数倍增。在举世注目的 ESG 议题上，成功大学也因应智慧国家的产业创新目标，导入研究量能，用半导体科技为基础，以人工智慧跨领域整合，全面弹性的多元发展，前瞻专业的培育产业的生力军。创新就要所有的学科要交叉，然后呢，发展出新的方向。这个方向能够解决将来大部分的 complexity 的问题，如带给全球农作物的改良及医药及其他产业的发展，并且对气候变迁及各种各样的天灾的预测及防范。面对备受疫情挑战的未来世界，我们将积极参与建构韧性之岛。我们承诺成为企业永续的坚实后盾，更希望成为永续台湾的安定力量。迈向创新、包容、永续的智慧国家，成功大学不止祈勉成大人成大器，更成大树。成功大学的大树精神，不仅发展单一中心骨干，而是扎根、开枝、散叶，永续，成就共好。2021半导体产业人才白皮书明确指出，2016至2020年。大学或大专毕业生第一份工作在半导体产业人数最多的就是成功大学，这正是因为我们驱动翻转式创新，有效建构了产学共创价值。我们相信，随着成功大学智慧半导体及永续制造学院的投入，成功大学将能够在循环经济、智能制造方面和台湾一起加速升级，更能够积极地强化台湾在高阶半导体产业的全球领先地位。